人潮满满满，一群人排成一排，看着门口旁的叫号器有没有叫到自己，坐不到一旁等待座位的就站着等，全都是为了这家平价牛排馆。有网友看到这个排队景象，随即上社群软体询问网友到底这家牛排店有什么特别魔力。许多网友纷纷表示超级爱这家牛排馆，直呼便宜。不过也有人认为其实没什么特别，只是台湾人喜欢排队的感觉。就是 CP 值高，就是可以吃到牛排，又有那个什么自助饭那些。因为刚好到附近，到附近走，然后就经过，就想说进来逛一逛，就是东西很多啊，然后又不会很贵。这家连锁牛排馆除了卖牛排，还有平价吃到饱的自助吧，多元的食物选择，包括水果、甜点，各式热炒。许多人从小吃到大，受到许多饕客喜爱，也吸引许多网红介绍。而拥有30年历史，在你家巷口可能都有看过。但随着餐饮业竞争白热化，民众讲求 CP 值，这家连锁牛排店从巷口牛排馆逐渐转型旗舰店的风格，与过往比较狭小的店面不同，不仅食物选择更多，有民众就认为装潢也宽广明亮。它有设计感，看得出来就是比较潮流的感觉，就是跟他们以前的过往的痛调很不一样，就看得出来他们很有诚意，想要就是去跟年轻一点的族群靠近这样。假日时间民众出门吃饭，意外让现场人潮爆满，引发讨论。TVBS 新闻廖中信、杨琦桃园采访报道。